有一份证据，说一份话。我是童文勋。讲到台北市的交通的问题啊，其实有很多的原因都来自内湖交通的拥塞。上班下班，内湖的交通的拥塞会影响到哪些人呢？第一个，它直接影响了大直的交通，对不对？内湖的交通不用说了嘛，可是它外溢出来就会影响到忠孝东路，然后往南港往汐止的方向也一样会被影响到，所以塞塞塞啊，内湖一塞，事实上中山北路从大直外溢出去一样塞，士林也塞，所以要怎么解决它的问题呢？其实我早就提出来的方法了哈，所以台北市政府要抄不要抄一半了。现在台北政府提出一个新的方法是什么呢？就是加开这个尖峰时期的什么这种专车、公车专车啊，就是点对点的公车专车啊。他说希望可以加开多少辆专车呢？目前看到这个数字是这样子，他们想要加开啊，从去新庄、北投、士林、圆山等九个车次的这个路线呢，增加12个班次，总共呢可以提升到142个班次。那所以如果说每一班车至少有这个20个人坐在上面的话，他们希望可以借由这样子，可以把所有的班次减少的这个私家轿车啊、小车的车辆至少是240辆。那很多人就说啊，不对啊，你这样是增加更多的车子，而且公车的体积比较大嘛，你增加了更多的车子塞在路上而已，没有错啊。所以关键是什么？关键真的很简单，就是在尖峰的时间开辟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的时间是公车专用道，这个时间私家轿车自然就不会开出来，因为公车专用道嘛。那公车专用道是调拨型的公车专用道，它真的可以怎么样鼓励大家不要开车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只要搭上公车，你都是点对点接驳捷运，你只要搭上公车，因为是公车专用道，所以绝对不会塞车，就可以到捷运了，你干嘛还要再开车？可你今天不是，你今天加开了公车上路之后塞得更严重，那你塞在公车上面干嘛？如果没有位置坐站着塞车的时间很可怕，没有人要搭这种公车。为什么不能够苦民所苦？就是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在内湖发生了什么事。所以当主管没有在内湖塞过车，你不是真正的通勤族的时候，其实很简单嘛，你就进去然后在车站里面塞几天看看，你试着搭公车在公车里面塞看看，然后问一下 公车上面被塞的坐在公车上面的人，为什么他们要搭公车，为什么他们不开车，原因是什么？再去问那些开车的人，为什么他们一定要开车，原因是什么？你才有办法解决问题嘛。所以我们今天看选举的时候，蒋万安说他要再加开什么啊？捷运路线，加开捷运才有办法解决内湖交通的问题。那现在还没有捷运嘛，所以一个捷运的开挖开发要多长的时间啊？不要说预算了，要多长的时间啊？而且马上就进入交通黑暗期嘛，你为什么不用真正有效的科学的方法来解决内湖的交通呢？而且解决内湖交通，事实上就解决了其他的地方的交通的问题了。要真正让大家会不开车的方法是什么？让他无痛的直接可以上车，而且是蛋黄区，内湖的蛋黄区跟蛋白区，通通可以搭到这种公车专用道的公车，不断的循环的一直把你往捷运站去衔接各种不同的捷运站，人潮自然就出去了，因为是公车专用道，你非常清楚，你搭上这班公车之后15分钟之内你就可以搭上捷运，搭上捷运之后是固定的嘛的，这个你可以稍微塞一下挤一下没有关系啊，所以你离开内湖到你下一个点，不管是要接小孩还是要去约会吃饭，
还是要去开会，还是要去看表演，你都可以掌握好时间，这样才有办法真正解决内湖的交通问题。然后北市府现在又寄出一个方案，说什么呢？他要有早鸟的这个优惠价，哈，捷运啊，要研究这个早鸟价，早鸟优惠价是4折，吸引员工改搭捷运通勤，哈，希望可以弹性上下班来分流就对了。这有没有用？我认为一点用都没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每一个公司都已经弹性上班了，在内湖内科，所以是已经弹性上班错开尖峰的时间，仍然塞得这么严重。那你还要怎么错开？你变成是大夜班吗？所以早鸟价到底有没有吸引力？我认为没有吸引力啊。而且很多人为什么要开车，是因为那是他的谋生的工具，他可能要去中间，他要去跑业务，然后他必须要接送小孩，他的货物可能都在那台车上，所以他没有办法不开车。那你怎么样解决不真正不需要开车的人，让他可以通勤就可以解决他的生活所需，然后让需要开车的人，对不起，我真的让你逼你一定要错开尖峰时间的方法是什么？我就是这一个小时或一个半小时就是公车专用道，你要么就是要提早，要么就是要延后，这个才是真的有效的。不是有人很多人提议说我们用那个车牌号码单数单周可以开，双数怎么样怎么可以开啊？你如果记错了呢？每个人每天很忙，根本今天是星期几都不知道啊，今天是几号都会记错啊，还要去记说单数跟双数啊，开错了你是在路上是怎样警察拦下来开罚单吗？你是不是造成更多的问题？所以这么简单的方法解决内湖交通问题很方便很简单，北市府到今天为止还在原地打转，很可惜。所以我们无私的把我们的方法贡献出来，真的要解决内湖交通问题啊，就用我们的方法吧。